与新冠病毒奋战128天后，最终在纽约医护人员的一片掌声中顺利康复出院。他是拉里·凯利，被院内称号是奇迹式的从病毒战役中康复，因为他周围的病友最终都全部死去。虽然挺过医院这一关是否是奇迹，拉里·凯利表示他不知道。不过出院之后的他紧接着却要面对全美确诊人数冲破400万人的大环境，且让公共卫生专家忧心的是，确诊病例从300万人跳到400万人仅仅只花了15天。而分析全美疫情最严重的三个州，包括加州、田纳西州以及佛罗里达州，这些州不止都在7月下旬出现破纪录的单日确诊人数与死亡人数，例如佛罗里达州与加州都有单日超过10000件的新病例。也由于疫情如此严峻，使得美国总统川普决定取消原本要在佛州杰克逊维尔市举办的共和党党代表大会。The flare up in Florida to have a big convention is not the right time.It's really something that for me, I have to protect the American people. That's what I've always done. That's what I always will do. 值得一提的是，前 FDA 局长斯里特·戈特利布博士警告，如果全美民众都没有一起努力防疫，依照现在的疫情曲线来预测，最糟糕的情况将会是年底迎来30万人的死亡数字。东森新闻团队在洛杉矶的综合报道。